位子贴边转角做法，首先把包条放上去，直接车一道线走过来，车到这头要留出一个缝位的距离，再把第二根包条放上去，我们要靠紧这个位置开始起针，直接车一道线过来，后面几个角都是用这个方法，然后把包边条折叠过去，再折叠过来，从这里起针，要对准尖角的位置，车个 0.1 的线，然后把另一块裁片放上去，从这边直接车过来，到这里对准这个尖角的位置直接转过来，车好之后，我们从这个尖角的位置把它翻过来，然后我们从这边直接压个 0.1 的边线，不管是枕头套被套都可以这样做，做好后看下效果是不是很漂亮，你学会了吗？